希望是向右拉全部一次做完，好、哦、啊。如果你假如说呢哈，要达到这样的目标的话，这样的结果的话，你就是需要怎么做呢？其实你会看到哈，刚好上面有一个栏位名称，刚好也是性别，跟它的名称一样。可是问题哦，上面是一个名称，它不是一个范围。所以如果你今天要把名称变成范围的话，就是用什么呢？用那个 indirect 函数，好、哦、，indirect 函数。那这个 indirect 函数哈、哦，一般可能比较少用了。啊，怎么做哦 ？indirect 函数哦，删掉它。那我的范围基本上是在上面，所以我就跟他讲说啊，要不就是自己打了哈、哦。我的习惯是自己打，但如果你怕那个字打不出来，没关系，有一个简单的方法，你游标放这边，请你点击这边的前面箭头，这个就是引用那个里面的那个函数哦，然后把它点下去，里面的话找到其他函数，那它的位置刚好是放在那个检视与参照，哎，其实就跟那个 VLOOK 函数是同一个类别的哈、哦，里面的话你找到 I 开头。IN 有没有 DIRECT 就是一个函数、哦、那你按确定之后的话呢，它会帮你把这个函数带过来。接下来它会问你一个问题了、哦、它问两个问题啊，不过其实只要填第一个问题就可以。那它问你说，哎，请问一下你要帮你带过来的那个范围的名称叫什么，哎，那个名称叫什么呢？刚好、哦、跟什么上面这个名称一样，所以你可以怎么样点一下 B1 OK、哦、那他就怎么样帮你把那个 B1 的资料带过来，哎，刚好 B1 里面的名称叫性别，所以 Interpreter 就会自动去帮你找，哎，在名称管理员里面有没有一个叫那个性别的那个范围，哎，有，他就帮你带过来，哎，刚刚好了。所以其实这样，那为什么要这样？因为上面的名称刚好栏位名称刚好都是什么，就是我们刚刚定义的名，所以直接就抓上面。但是问题来了，会有个问题说，因为等一下我要向右拉，那向右拉的时候呢，哈，它的那个前面的栏号哈，你不能锁住嘛，哦，可是等一下还会向下拉，那向下拉如果一的位置有没有？假如说它会加一嘛，所以如果要把它锁住的话，请记得哈，一定要在 B1 的前面加什么前的符号。那 B 的位置不要加哦，哦，为什么？因为 B 一定要 B 变 C， 有没有？向右要变动，但是向下的时候不能变动。OK， 特别注意哦，这样的话就完工了哦。好、哦，如果你知道说 VLOOK 函数配合定义名称，再配合 indirect，OK，、okay, 哦，啊，这样做完之后，你按确定之后哈、哦，应该如果没有错的话，你等一下向右向下就一次就成功了。OK， 应该听懂我的意思了哈、哦。不过如果你不知道有这么厉害的函数哈、哦，恐怕要把事情做完，可能就是做14次吧，对不对哈、哦、？OK， 好，按确定，啊，试一下哈、哦，向右看看，拉到最右边。如果没有发生错误，那恭喜你，哎，对，全部有没有正确？有正确了。那向下有没有正确？向下的话，其实你快点两下。OK， 哎，全部查完了。哦，哎，这样的话呢，其实感觉，哎，还蛮快的，有没有？哦，不过刚好这个地方哦，主要是因为哈、哦，刚好它上面的栏位名称，刚好就是我们定义的名称，所以两边可以完全 match。也就是未来哈、哦，如果你有做到类似，应该会有，我觉得工作上蛮多类似的案例，都可以配合用这样子的方式，帮你把它全部查完。哦、如果你不会用这个方法，那慢慢来啦，只是说浪费的时间会比较多。